建议放大音量观看。你们两个，谁是这个？谁是这个？这个不是很？你猜一下呗，你猜一下。我猜一下。这不是很？你看北哥，后面那个是这个。这就是的模样。不是，我是，就是其实我是个萌一样，就是看我这个啊。第二个问题的话，上一次就是你们两个就是都在什么地方，就是一起吃过饭呀？哦，震惊！我们没吃过饭，那个没有，那个正常吃饭的餐桌上。对，我们现在桌上还没到呢。我说的不是在餐桌上吃饭啊，那个没有过，那个还没有过。我爸妈没允许，知道吧？哦，这个意思，这个意思，懂了。那我们亲嘴随舌头的，单纯溜。我们亲嘴随舌，不伸舌头的。绝对骗人，这个绝对骗人。真的，这个绝对骗人。他不会，我会，但是我伸舌头才不会。我嘴巴闭得很紧，他不会伸舌头，真的不会伸舌头。那第三个，你们两个就是有没有既然你们两个没有那个过，没有一块吃过饭过，是吧？有没有一块打游戏呢？你说是哪一种啊？就是打游戏，丢听懂了。哦，那这个没有，就是我自己当兵的，就是没有打过游戏。他没有，我有。他帮你打，还是你帮他打？肯定是我自己呀、啊。不害羞。你自己给自己打是吧？那我寂寞了怎么办？哦，我什么都听不懂啊。